他们的事，然后等烤到焦了也不管他没有碗。等一下，把这个铸铁锅，又少一块，赶快。这是我们的中饭，饺子大餐。饺子全餐。不一定。哇，皮薄馅多，滋味好。到处卖饺子，实在好吃哎！皮薄馅的滋味好，实在好吃。来跟大家介绍一下，这是四海游龙的饺子。哎，我们拿来自己煎一下。是啊。真的啊。这个是国宝，梨子的，秋季限定，啊，很像汽水。费用是一个营区一个营地1500块，假日。入场的门票是全票100，半票50。12岁以下是半票。来看一下它的浴室，外面有个标志，是木头做的门，打开这边可以放衣服的地方。这边还有提供沐浴乳跟洗发乳。张着一个品项，看你的门票，如果是全票是100，半票是低50。好，了解，谢谢。因为这个饭店饮料旁边的面包，你看就可以参考。好，没有，那我们就阳光葡萄园，这是葡萄，那黄色星空点点好了。那够一杯啦。好。你要那样的外带？外带。外带的话，直接在纸上去点哦。OK， 好，了解。然后快背不起来了。名牌错了。来这边不买会变成这样，但是也有可能是只有买太少了。这样子门票抵大概是420块，平均一杯在100块左右。你在这种地方来说，应该还可以。玩水时间，早上是9点到12点，中午是1点到5点，晚上是6点到8点半。
真好粗哎。然后这个是最幸福的人，从来到营地之后就是女王般的待遇。这是我们的早餐，早餐时间。Hello， 早安。你已经吃差不多了，这么厉害。早安。你脸好臭哦，心情不好啊。傍晚就开始下大雨，下了一整个晚上的雨，噼里啪啦的。带大家看一下，看下面的溪水，看得清楚吗？看，放大给大家看。哇，下面溪水真的是洗手台的后面就是一个，旁边就是溪谷。脚踏车也已经上架了，隔壁也起床了。趁着离营前再补一下电。你会看到像这一种方形的蓝色帐篷，这个就是皇后镇森林这边跟皇后镇森林这边租的。你看像这一种也是，你只要人到了之后啊，他们就会开了一台小货车载过来，然后帮你把它搭好，包括把营钉也钉好。所以他们的速度非常的快，这是很厉害的地方。